虽然时段位一直都是谜一样的存在，很多玩家无论多努力都无法突破钻石，有时候运气好上了星耀，但没几天又掉下来了。其实钻石段位的玩家在技术方面普遍都不是很差，甚至可以和王者媲美，毕竟有很多玩家的小号都是钻石段位，一直和大神们一起对抗，技术提升也是比较快的。那么为什么就是无法突破钻石呢？钻石段位是玩家数量比较多的一个段位，不仅本身实力是钻石段位的玩家，还有很多大神，大家的实力非常不平衡，很难匹配到实力相当的玩家，这种环境上分是比较看运气的。很多玩家都有小号，在赛季中小号上分的时候，发现大部分原本实力只有钻石段位的玩家，其实他们实力并不弱，但却不知道如何将技术和优势转换成为胜利。技术比较好的话，只能在对线或者前期打出优势，但是很多玩家在有了一定的优势之后都喜欢浪。虽然每个段位都会有这类玩家，但是在钻石段位非常多，大部分优势其实都是一个人的优势，队友和对手的差距并不大，这种情况下如果浪的话就很容易被翻盘。其次就是不喜欢推塔，在钻石段位你会发现，不管是对线还是打团，打赢了之后很少会直接选择推塔，每当打赢了之后第一选择就是拿龙或者反野，防御塔总是放在后面，但这是推塔游戏，不推塔是赢不了的。而且一旦拖到后期，在大家都是六神装的情况下，谁输谁赢很难说，一旦有一点失误就会被一波推完，毕竟作为翻盘的一方，只要有推塔的机会都不会放过。这样看来，前面我们有多少优势都没有用了，拿到再好的数据也没用，很多时候都是因为这样而输的。如果我们能克服这两个毛病的话，相信大家的段位肯定会有所提升。